原来之前看别人拍的黄河楼下的瑞幸在这一边呀，一家居民楼里的小店。我今天就是特地过来吃这个鱼丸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罗欣婵，我们也来打个卡了，耶！好久没来这一块了，真的很夸张。地铁站这边全部都是各式各样的店铺，是门口版的拉布布。这里还有一个小酒馆和咖啡店。走出来这一家是我们以前拍过的桂林米粉，要从这个小区里面进去，在一家居民楼里的小店。看一下菜单。你好，那个溜溜是个啥呀？溜溜是这个红薯粉，那个黄辣椒水是吧？这个就是肉粒。我们吃过。去过我们福建吗？对，去过，去年去的。去福建没有吃干拌的，都是汤的哈。对，但是没有吃那个肉丸。福建哪个城市呢？霞浦。中辣有点。没事，我们还蛮能吃辣的。小朋友好可爱呀。没咸的呀，妈妈也是在保留。爽，中辣确实有点辣，酸中辣。对，这还是看着白白的嘛，像个清汤，有点呛。我今天就是特地过来吃这个鱼丸。你们这个鱼丸是鳗鱼丸是吗？对，鳗鱼。一般情况下都会说鳗鱼，你说鳗鱼有点像我们福建。因为我们之前说鳗鱼的时候，别人说他读鳗鱼。它是家庭做法，小店。但就是小店子做的吃的才有温度嘛。那个皮还有点糯糯的，对，这个真的好好吃，这个汤好上头。多嚼一下，它那个鱼的香味就出来了。我记得以前我们问过，那个肉燕的皮，它是那个猪肉和番薯粉做的，所以它是那种透透的，带一点那种脆脆的口感。吃了鱼丸之后，我更喜欢鱼丸，鱼丸特别的鲜美。下次我再来，我就要单独纯鱼丸的。现在就可以吃一碗纯鱼丸。老板再给我们下一碗纯鱼丸的，谢谢。要6个、10个、14个。6个吧，因为夏天很容易没胃口，但这个一喝了就食欲大开。分一下拌的，这叫肉片，我觉得肉片干拌的比那个带汤的要更好吃，非常的入味。一般纯吃肉的话，我会觉得不好吃，它比我们之前在武汉吃的另一家更 Q 哦。肉燕试一下，干拌的好辣呀，感觉干拌的要用微辣。刚才的红辣椒也是我们自己用青蚝。对，因为加了那个红油，所以我觉得它比那个汤的要更辣一点，非常的入味。溜溜，这个溜溜还不错哎。溜溜是个喜欢的人非常喜欢，不喜欢的人非常不喜欢。鱼丸要喝带汤的，会更鲜一点。小朋友剥的蒜好香。又来一碗，这一碗里面有6个，12块钱。牌子为什么写温州呀？不是说我要写温州，是因为铺地出来的少。原来如此。而且温州人呢，他一看温州人，不管好吃不好吃，不管怎么样，店大家都要去吃。是，对，上次我去福建的时候，我就还特地去了一趟温州。仅仅有可能只是一种情怀，就是哎呀，温州人，我请他一下的那种感。所以说温州人很会做生意。温州人都是良性竞争，对不对？对。温州人的思维模式都是。温州朋友是不是这样啊？这个里面的肉馅也蛮好吃的。老板，这个辣椒叫什么辣椒？我又忘记了。老板真的很会教小朋友，我本来说要帮忙剥的，他说不用，这是我跟他的小游戏。